啊，是这么个事儿，咱家离学校总共500米的路程，我天天开车送他上学，都迟到了。你家小丽以前不也有这毛病吗？但我看现在改了呀，你咋改的？你跟我说说呗。啊，给孩子唱唱歌，跟时间有关的是吧？哎，这行这行啊，挂了啊，挂了。哎哎，好嘞，哎，闺女啊，爸爸，可不怕爸爸。玩的呀？啊，我在给他们讲课。哎呀，真棒！那啥，闺女，啊，爸爸有个事儿问问你。好啊。哎，你说咱家到学校多少米的路程？500米。那爸爸天天开车送你上学，为啥你还迟到呢？因为爸爸开车开得不好。那你说小丽她为啥不迟到呢？因为小丽的爸爸开车开得好。闺女，闺女，接下来爸爸给你唱一首歌。好啊。你好好的体会啊这歌里边的歌词。嗯，好啊。滴答铃答铃答铃答，时针它不停在转动，滴答铃答铃答铃答，爸爸笑啊，我感受到了。哎呦我，闺女呀，我说你真是我大宝，真就这反应能力，真的跟爸说说感受到什么了。我想上厕所。不是闺女，你这感受不对呀。爸给你换首歌啊，放首歌，怪爸爸。风吹雨成花，时间追不上白马。你爸爸啊，你等我上完厕所回来，我们去骑白马。等一下，我真的有点憋不住了。不是闺女啊，哎呀，那个第一个歌重点是时间，第二题也是在时间上啊，闺女啊。